Action！ 这个在 pineapple。小姐，你喜欢吃凤梨吗？台湾国语讲得不错嘛。哦，我台湾来的嘛，你呢？我现在不想说话，请你走开。你不用说话没关系啊，我可以坐在这里吗？这里有这么多位置，干嘛一定要坐我旁边？因为我看你很寂寞嘛。是吗？是，一个女人这么晚了还戴墨镜，只有3个理由。第一个呢，她就是个盲子；第二个呢，就说明她在耍帅，所以戴墨镜；第3个呢，就因为她失恋，她不想让人家看出来她哭过。那你觉得我属于哪一种？失恋。哼。没了吗？没了，我